有趣的中藥名小故事，讓你瞬間記憶藥名，甚至藥效。黃精。在很久很久以前，有一個因小姑娘自幼父母雙亡，而被逼到一個財主家打長工。狠心的財主每天逼她上山砍柴割草，下田耕地種菜，可吃的卻是殘羹剩飯，而且還吃不飽。無奈之下，小姑娘只好在餓時挖野菜和草根吃。一天，小姑娘在山上乾活時餓得額出冷汗，於是慌忙挖野菜和草根吃。偶然間，她發現在一片陰暗潮濕的灌木叢中，長着一些開着淡綠色小花的不知名植物，於是上前摘來吃，覺得味道甘甜。她又挖出那植物的根部，發現根部形如雞頭，肉質肥厚，於是洗淨就吃，更覺得其清爽可口，彷彿吃水果一般。從此之後，每當乾活餓了的時候，她便吃這東西，不知不覺地吃了好幾年，而她也從一個瘦弱的黃毛丫頭出落成一個亭亭玉立的大姑娘，且體格健壯，但又不失姑娘家特有的苗條豐滿。財主見姑娘出落得如此美麗，於是色心又起，不讓她上山或下田勞動，而強迫她做自己的小老婆。姑娘誓死不從，逃進山中，過起野人一般的生活。財主每天派人上山找她，可就是找不着她，因為姑娘已和以前判若二人，健步如飛。家丁根本不是她的對手，為此，財主深感納悶，這姑娘到底吃了什麼東西變得如此美貌健壯呢？而我每天給她吃的都是豬食啊！出於色心和好奇，財主便更加想得到她了，命幾個身強力壯的家丁每天上山找尋姑娘，發誓一定要把她弄到手。某天，幾個家丁又在一片茂密的樹林旁邊發現了姑娘的足跡，但見姑娘身穿樹葉編成的衣服，好像猿人似的，但她的身材相貌卻是更加迷人了。家丁們一哄而上，窮追不捨，可一眨眼的功夫，姑娘就在他們的眼皮底下消失。這情景恰好被上山採藥的神醫華佗看見，華佗出於神醫的悟性，認定姑娘一定吃了什麼靈丹妙藥，才這麼身輕如燕，健步如飛，以致健壯的家丁都追不上她。華佗決心找機會問個究竟，以取該藥造福於黎民百姓。一天，華佗備上可口的飯菜，放在姑娘經常出沒的山路上。不久，姑娘路過此處，久不曾吃飯菜的她嗅到飯菜的香味，更感飢腸轆轆，望望四下無人，她禁不住上前拿起飯菜，狼吞虎咽地吃了起來。這時華佗從旁邊迅步上前，姑娘驚恐地丟下飯菜要走，華佗一把拉住她。姑娘以為他是財主派來的人，掙扎着對他又咬又爪。華佗慈祥地說：姑娘別怕，我不是財主派來的人，我是個郎中，想請問你吃了什麼東西變得如此壯健，健步如飛？姑娘見華佗長得慈眉善目，不像壞人，便不再掙扎了，說：我在那邊林子裏吃一種好像雞一樣的草根。什麼草根？華佗忙問。我也不知道它叫什麼，但它形狀好像雞頭，就叫它做黃雞吧。
姑娘把華佗帶到那一片灌木叢中，指着其中開着淡綠色小花的不知名的植物說，就是這東西的根。華佗走在前面，但見這不知名的植物高約1至2尺，葉呈五輪狀，葉片呈條狀針形，其間開着一束束淡綠色的小花。華佗挖其根塊，但見根塊呈黃白色，肉質肥厚，橫向生長，形狀好似雞頭一般，其中一端有一圓形徑痕，好似雞眼，親口嘗之，但覺味甘甜可口，清爽宜人。於是，他便把這不知名的植物帶回家中研究。研究發現，這種植物性味甘平，具有補脾益肺、養陰生津之功效，可用於治療體虛瘦弱、氣血不足、肺癆、胸痹以及肺燥咳嗽症，簡直就是藥中之精華。後來，華佗就把它改稱黃精，並一直沿用至現在。而那位無家可歸的姑娘，她從此被華佗認作乾女兒，跟隨華佗學醫，懸壺濟世。